非常多吼，大家参赛吼，咱艺术搞得会使了吼，感谢。的多哈，大家在餐饮的部分哦，哪个艺术高台山啦，感谢，谢谢，谢谢啦，代表咱大水平安山来感谢各位哈，谢谢，辛苦了，谢谢。那就感谢咱盛和，和咱的战鼓以及咱的龙狮团。那现在大家所看到的，就是我们电音三太子哦。哇，今天呢非常，我们的阵容非常非常多哦，而且呢整个的热闹的气氛哦，今天呢来到我们的日坊哦。说真的，它在里面真的很热啊。是啊，而且还要这样跑，还要这样跳。它能够呼吸的地方只有在头的那个嘴巴的那个洞，有没有？对。重点是他们还戴给我戴白手套，密不透风。上非常的多吼，那很多呢，咱伫老境的生活生活观吼，有真多拢嘛是咱中岛环水跟咱太主要吼。那我们其中坐进来就还跟大家在抛媚眼哦，眼睛眨呀眨呀，哇，相当的可爱哦。你刚刚眨呀眨呀眨，我跟他解惑呀，我呀我。这样怎么说？在热闹的庙会里扎呀扎呀扎着。我想想跟你们学跳舞，我在夜店应该用得到。掌声鼓励，再次感谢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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